问世间情是何物，直交生死相许。一句叩问，穿越古今，让我们带着对美好的向往，一起寻找中外经典中的情之所在。你好，周深。张老师好。欢迎来到经典咏流传。陆老师好。老师好。在这个青年男歌手当中，周深的嗓音是特别有辨识度的，而且他能够驾驭很多风格的这个音乐作品，比如像他唱的《大鱼》是那种特别空灵的风格，飘渺一点，飘渺一点。等着我呢，又是那种特别温暖一点、温暖人心的风格。我要找到你，多少年不管，无论你会在世界哪一端，你要等着我，我开了人海，到你的身边来，不离开。但是中国风也是你经常尝试的。对，其实我自己一直都比较喜欢具有古典韵味和一些加了一些传统文化的一些歌曲，比如像《大鱼》，他那个电影《大鱼海棠》，也是和我们庄子《逍遥游》有一些关系。包括之后我也有唱过像《白头吟》里面一句诗是“愿得一心人”，虽然很多人都以为是“愿得一人心”，但应该其实是“愿得一心人”，不是一人心吗？是一心人。也有唱过像徐志摩先生的《偶然》。所以就是一直以来都特别喜欢这样风格的音乐，所以来到了我们的经典咏流传。那今天你带来的是一个什么样的经典作品的演绎？今天带来的是元好问的《摸鱼儿雁丘词》。对，其实是一首大家非常熟悉的《问世间情是何物，直交生死相许》。你刚才说的这一句诗和我们熟悉的、我们自以为是原作的那句其实不一样。直教人生死相许，诗句里是直教生死相许，没有人，那当然不能有人啊。对对，因为他说的不是人的事儿啊。对，再就是问世间情是何物，这都没问题。直教生死相许，那这很明显让我们就觉得好像打了个趔趄，这好像应该中间有个宾语，对不对？对对对，对，因为他摸鱼儿是个词牌子，他里边填词的时候又受到很多局限。第一。一个词呢，你比方说问世间情是何物，直交生死相许，它字数是规定的，那不能直交雁儿生死相许，它不能你自己随随便便你就添个字，多一个字少一个字。再一个还有一个音律和格律的问题啊，词它自己是有格律的，再加上这个摸鱼儿它是一首词，它在当时是应该能够唱的，所有这些都制约着词作者在写出来的这个歌词的时候用哪一个字，不用哪一个字，这都是有严格的规定。所以这就是更了不起的地方。对，他带着他在规则的这个束缚之下，对，框架里，他还要发挥他最大的创造力。就是闻一多先生说的嘛，就是带着镣铐跳舞，就是写诗带着镣铐跳舞，能达到这个人和镣铐合一的状态，那是很不容易的。那作为年轻歌手，你怎么理解这一句？我觉得15、16岁就能够写下这样一个名句，元好问非常有想象力吧，而且能够根据就是大雁的一个故事就联想到，可以说是流传到今大家都一直在问的那个问题，那么爱情或者是情到底是什么东西。我觉得通过这首词能够给我很多的画面，我希望能够通过音乐把它传唱出来。诗人用这一句发问点中了多少人的内心，我们也希望今天你的这首音乐的传唱作品也能够点中我们对于这首诗的想象。我加油。接下来为经典传唱人周深开启经典传唱时刻。我是经典传唱人周深，我把《情是何物》唱给你听。
是何物，只叫生死相许。天南地北双飞客，老翅几回寒暑，换了去离别苦，酒中更有痴儿女。君饮有余渺观里曾云，千山暮雪只因向谁去。横帆落寂寞当年笑骨，荒野依旧凭处，招魂出色和洁净，上归安地风雨，天也渡为心。感谢经典传唱人周深。听到特别好听的这个音乐的时候，确实有时候觉得是文学和音乐是共通的。对对对，人生是一种很美好的一种塑造，是吧？就我们平时这个生活工作都这么忙，一听到如天籁一样的声音，就觉得整个人都好像得到了一种解放，真是非常棒的感觉。周深跟我最大的一个感受哈，他就是一个音乐的小精灵，
这个他唱歌有个最大的一个特点，就是特别质朴，特别自然，特别干净。对，所以他一开口一唱，你完全忘记了他究竟是瘦小还是高大还是什么。我们俩是好朋友，特别有幸，我们有一起工作过一段时间。我本来跟他约了，是应该这个时候在我们上音歌剧院在演歌剧，对，那罗兹蒂费加罗，费加罗的婚礼，对，费加罗婚礼，在里边一个情窦初开的一个小男孩，你们知道什么是爱情吗？问世间情是何物？他其实也是演意大利版。我压力好大，那个角色的那部分特别的有名，压力巨大，就是最讨巧的一个。对，我会加油的，廖老师。就刚才啊，我们在演唱之前对这首诗当中的那一句的评论和故事的讲述，我觉得已经足以勾起所有人对这首诗的好奇。其实这个故事呢，也是非常有传奇色彩啊，但它应该是个真实的事情，因为这个元好问呢是金末元初的人，当时呢年轻人都要去赶考，是吧？都要去考试。他是去并州考试，并州就是在现在山西太原这一带。那么去的这个路上呢，就碰到一个猎人，猎人他设这个大雁嘛，这一双大雁他在一起飞的，他把其中一只大雁射下来了，应该这是一对大雁，他把其中一只射下来之后呢，要我们想那鸟嘛，飞的又不是我们灵长类，对不对？所以他可能一只射下来，另一只飞了，不有那故事说的吗？大难临头各自飞呀、啊。可这只大雁明明看见自己的伴侣中箭而身亡落地，自己还不赶紧逃走，是吧？那我也不要活了，直接从天上撞下来，是吧？撞到地上撞死。那么这个年轻的元好问呢，听到这个肯定是很受触动。你想，一个16岁的少年，他听到这样一个故事，对他来讲完全超出了他的常识的边界，对他的人生其实冲击是很大的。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他就跟这个猎人说，那我把这两只雁我都买了来，然后我造个穴，啊，就像梁山伯与祝英台一样，是吧？不能同年同日而生，但愿同年同日而死，而且死要同穴，那把他埋起来。这就说明元好问本身也是个至情之人，是，他就立了一个，把这两只雁呢埋起来，埋到一块儿，然后立了个碑，就写的雁丘。所以为什么叫雁丘词？就像梁山伯祝英台，后来大家给他们，对吧，写那么一个千古绝唱的那么一个，对，一个戏剧一样。所以这个本身元好问呢就不是个一般人，他是金代的金国的最优秀的诗人，是吧？他自己有论诗30首，就是他用诗的形式来论前代的诗。比方他论陶渊明，就是说一语天然万古心，豪华落尽见真纯，这是非常有名的句子，叫一语天然万古心，我一句话出来万古都为之一新，那就说明对于陶渊明的评价是非常高的。包括诗家总爱西昆好，啊，独恨无人作正笺，这是对于这个李商隐诗的一个评价。所以可见呢，因为以诗论诗，这是最难的，就是我用诗的形式来论述另外一个人的诗写的如何之好。所以这个元好问他在这个金国的历史上，这个诗史上，包括在中国古代的诗歌史上，能够诞生元好问这样一位诗人，那充分的说明，就像刚才廖老师评价周深一样，认为他是一个很天才的歌手，元好问他也是一个极具天才的这样一个诗人。我真的很赞同廖老师的说法，因为刚才他一上台一唱，我就觉得这个人是为音乐而生的。周深啊，他这个歌声一起来，第一，我觉得他沉浸在自己的歌声里。一个歌手如果不能沉浸在自己的歌声里，那别人怎么会沉浸在他的歌声里？这个很重要。再一个就是他整个舞台的颜色都变了，感觉就是我们回到了那个16岁的少年的那一刻，我们好像就是亲眼目睹了这样一个很壮烈悲壮的一幕。所以我觉得周深对音乐的、对艺术的这样一种忠诚，就跟大雁对于他的爱人的这种爱一样的，就是所以他这样唱出来特别让我感动。谢谢，谢谢赵老师，谢谢，谢谢赵老师。但是我想问的就是，其实在中国这个文学史上，雁，大雁这个意象不是从元好问这首诗才开始作为爱情忠贞的象征，
李清照嘛，燕子回时，燕子回时月满西楼嘛，是吧？一种相思，两处闲愁，这就是这样的呀。这也是写到了燕，是吧？而且古人呢用这个鸿雁，对，传书嘛，是吧？给那个大雁的脚腕子上绑一个，是吧？信，是吧？我对这个，给这个小撒提点意见，是不是？我们俩住得远，哎，我用鸿雁传书，对吧？然后比方说鱼船尺素啊，古人想象把这个竹管里头放上信，放到这个鱼肚子里边，哎，鱼游过去，这都是一种用来说书信、人类情感联系的一种。大雁一般都认为就是用来传信，因为大雁是什么呢？它是候鸟，对，它是随着季节的变化南来北往，它是固定的，所以大雁很钟情，也跟这个有关系。生命诚可贵，所以爱情价更高。音乐作品里，世界各国各民族关于爱情的音乐作品最多了吧？在音乐作品里，全部加起来，关于爱情的作品80%以上。当然，有些人通过爱情来反思我们的生命，从哲理上面，从哲学上面，特别德国人喜欢用爱情发散到哲学上面去，对人生的这样一个理念。所以这个其实蛮多的，意大利非常多。你刚才说意大利有没有，比如说像咱们这梅花三弄，就大家都会唱的，像康老师也会唱的这种。我们最熟知的可能意大利就是《我的太阳》。对，《我的太阳》。我的太阳是情歌。是啊。他把他的爱人比喻成他心目中的太阳。说到咱们这个，就是根据大雁写的嘛。那因为我在乌克兰读书，乌克兰有一首我特别喜欢的民歌，也是写爱情的，但它也是用鸟类，用的是鹤来写的，一首也是情歌。对，我可以唱一小段吧。Lety żurawoczka stała nad nieju dziwny chmary.Нема у неї журавля, нема у неї пари. О, зоре, не згасай світи, на серці в мене духа. Лети, журавочка, лети.За себе і за друга. Сі, сі. 真是太好听了，难怪说音乐是人类共通的语言。虽然我听不懂歌词，但我还想问一下，什么意思？他写的其实也是，就是一只很孤单的鹤在湖边，然后可能他的另外一只鹤也是等待他的伴侣。那么可能是因为什么事情也出事了吧？总写的就是爱情里面的孤独的那一面。所以看人类的这个情感真的是相隔如此遥远，但是同样的情感，同样甚至同样的故事，还有好多不同的文化歌颂爱情，里面都有一个共通点，就是喜欢拿一种世间的。美好的意象来作为比喻，玫瑰，对吧？你像中国人的大雁也好，鹤、太阳，还有什么？还有什么？红梅花儿开。对，这是前苏联的，应该是前苏联的作品。红梅花开，接着来，直接。哦，行。哒哒哒哒哒，真的非常棒，对。谢谢康老师，谢谢廖老师，谢谢撒老师。Ой, світ от каліна в полі у ручья, парня молодого полюбила я, парня полюбила на свою беду, не могу открыться, слов я не найду.Не могу открыться, слов я не найду.我们知道，在古今中外的艺术史上，歌咏爱情，啊，这是一个非常普遍的现象。譬如说，愿得一心人，白头不相离，
两情若是久长时，又岂在朝朝暮暮，执手相看泪眼，竟无语凝噎，啊，很多很多，包括裴多菲的著名的诗《我愿意是急流》，是山里的小河，在崎岖的路上，在岩石上经过，只要我的爱人是一条小鱼，啊，我愿意他在这个急流里头，啊，欢快地游动，这都表达了世间之人对于美好的爱情的向往、执着和坚守。所以我们觉得呢，元好问的这首词之所以贯通古今，引起大家的共鸣，就在于他写出了爱情的忠贞，写出了爱情的执着。其实今天听完周深的这个经典咏流传这个传唱之后啊，我就感觉到刚才廖老师说的，就是歌声的这种干净啊，不仅仅指的是音质。其实别看人类离开丛林这么久，过上现代化的生活，有这么多的仪器设备来延展我们的感官，把我们的视觉拉到千里之外，把我们的听觉放到多远，但人类自身的我们的这些感官永远是敏锐的。你在台上是带着杂念在表演，你是带着其他的目的在演出，还是说你真的是全身心的投入你爱的事业，在为我们演绎你的情感，观众是分辨得出来的。所以如果真的是带着全新的这种创作的心情真诚地去表达，我相信观众听得到更看得到。谢谢，谢谢周深今天来到现场给我们带来的各国各民族各语言的都是经典作品，表达的最美好的情感。谢谢，为经典传唱人周深开启分享通道。我是经典传唱人周深，如果您喜欢这首《情是何物》，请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和我们一起分享诗词，传唱经典。追你。